地下车库做地坪期最怕碰到渗水，这呢也是典型的渗水引起的地坪脱落。碰到这种情况，一定要及时修补，否则会越拖越厉害。那么我们怎么去快速的去解决？首先，我们要找到渗水点，先做个注浆的堵路处理，然后呢，顺着这个烂地面的边缘切一个大概2公分厚左右的方形状，把切下来的整个抠洞挖出来，清理干净。然后呢，用高强的水泥去填补平整。填补完以后，观察一下，如果说没有再渗水，我们就可以去做环氧面漆的一个修补。